来，你上来，我看你怎么潇洒。当我去隔壁教室蹭课。老师，你这弹的也没有感觉呀。你要什么感觉？这样。停吧停吧，护花使者，护花使者，你这也不潇洒呀。来，你上来，我看你怎么潇洒。这首歌非常有年代感，你得甩头才能潇洒。是。我给你演示一个啊。雪满吹来中，我想成给他，两只鬼听半天就不跟他对尬。三只槟榔风，把酒追他，他那悠悠我想还要对我。你搁这潇洒呢啊？这是谁老师？我老公。出去。对我說浪漫情人愛我嗎？